画好的斜线要对这个斜线，我们这边要把线面向你的右边，这边就是80，这个哈80，对哦。这个不能弄错，南港社大班长这做就是，这个就是这个哈，他女朋友一定要不要特别，一定歪好也差点么往给，这个在左边就100哈，这个是100啊，那个哦，面向你的右边就是80，左边就是100。好，把这个线头拉出来。各位，我这个写的引线就是这个，就这个很重要哦。这个线引不好，你就做不好哦。好，有心送福就送上西天，那不为个后跟那就不能下课了。好，这个把它画好，看到线头对线头。就画超过这个横线啊。好，这新同学哦，我们这个混合班有好处就是新班很快可以看到老班在做什么啊。这个刚才画好了嘛，这个也是。这个斜度有没有？这个也是要画斜度，面向你的就是80哦，I K。这个口诀记起来哈，不能超过12度啊，超过12度你看不来。这边80，这边100。哎，对对，这边80啊，好。你去看哦，你这样反过来，它不能算面向你哦，它是这样才对哦。你再我也赶快了，我可会这边去，我也哦，要记住方向对哦。你们头前画好，然后后面我画好，来面对哈。好，这个是100。好，这个面镜。好，这个是100。好，把这个线头拉出来。好，线头拉出来，这边是把线头拉出来，哪里？这样你看起来这个过程只要不弄错，它做起来就很顺手了哈。你把过程弄错了，记不对以后，就会很麻烦的，做起来不成啊。后面我一想都唔知，讲不出来，这没啥物出来。现在注意看，这边的4个孔比较集中在里面，有没有？这个4个孔比较向外来我，再看到吗？这个孔比较开，这个4个孔比较进来，有没有？这样的结果，你这个椅子坐起来，你才看到这个斜度，那个找出来的斜度把它取出，这个脚才放进去，还有这个也出掉。这个斜度就是这个斜度，这个斜度这样知道吗？这个斜度就是这个斜度，所以你看这个斜度的上孔在这里，下孔在这边，你看得出来哦。这边也是，因为这样放上去，所以它也是斜度，所以这个上孔在这里，下孔在这里，这样理解我讲的吗？它的这里康加起来，它出是向2个角落，这边的。右后脚同时出来，这个是左后脚把它出出来，它不是单单的左右，也不是单单的前后，它是向这个脚这个出去的变哪里？大家好，先了解这个以后，今天先刨这个，切好了刨这个，自己切，刨好了要做这个的话，我有点功名啊，时间也降不了，你先做这个把它，好不好？4根全部都是一样的方。对，同一个方向，照我讲这样切出来才会
你这两个对调，它就有老鼠屎交出来。老师也抢。